大家好，我是外行员。废话不多说，现在就为大家带来漫画1032话第二弹的情报内容。在城堡第二层，我们能看到阿普正在追赶住大河，而德雷克正在追赶住阿普。二牙已经非常接近大河，但他表现得极为友好。二牙的下半身是马身，就像是半人半马。大河对二牙回应说，咱们俩好久不见了，但是我现在非常忙。之后布鲁克和罗宾以及两名 CP0 都从上方掉下，掉在了二牙的头上，双方准备展开战斗，而且 CP0 两人也被前往地下室的火前方烧到。大河看住这场面对二牙说，如果他继续往下走的话，这座岛就会爆炸的。二牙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罗宾和布鲁克趁机从二牙头上安全着陆离开。当 CP0 两人摆脱火前方时，却发现阿普正在用电话虫给他们拍照，并嘲讽道，天龙人的走狗们出现在凯多城堡，真是劲爆消息啊，我得把它卖给摩根斯。说话间，戴帽子的 CP0 用纸枪命中阿普。在阿普口吐鲜血时，德雷克赶来。 CP0 老大说，他们早知道德雷克的真实身份，但当德雷克反问既然知道为什么不为自己打掩护时， CP0 老大就一边说着问题就要被抹除才对，一边用纸枪袭击德雷克。就在此时，阿普用能力在 CP0 脸上引发爆炸。德雷克问说，原来你还活着啊。阿普说，我用武装色抵御一部分的纸枪伤害，但他们 CP0 既然想打架，那我就只能奉陪了。德雷克说，明明就是你先招惹他们的。两人随即发生争吵，但当 CP0 老大站起来时，德雷克和阿普却瞬间几乎同时的向 CP0 发起攻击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是这么多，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，我是外行员，我们下期再见。